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踏入冥想奇迹，聆听正念冥想故事，开启心灵的奇妙旅程啦啦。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踏入爱乐园正念冥想频道，开启心灵的奇妙旅程。在一片繁华的森林中，有一棵巍峨的古树。这棵树已经行走了100年的时间，见证了无数的日出日落，风雨雷电。古树静静地矗立在那里，好像在诉说着世界的故事，寂静而深邃。你可以闭上眼睛，想象自己就坐在那棵古树底下，感受那古老的树皮上流动的生命力，感受那每一片绿叶在风中舞蹈的旋律。然后我们一起深深地呼吸，每一次吸气都像是在吮吸古树的智慧，每一次呼气都像是在向它表达敬意。你让自己的注意力回到呼吸上，每一次呼吸都让自己更加沉浸在这片刻的和平之中。你可以感觉到那棵古老的树正与你建立联系，你和它一样深深扎根在这份宁静和安详之中。你环顾四周，阳光从高大的树梢间透过，斑驳的光影洒在草地上，小鸟在树枝间跳跃，唱出欢快的旋律。你伸出手，触摸那棵古老的树，你感觉到树皮的纹路，感受到它经年累月的坚韧与力量。你仔细倾听，仿佛可以听到树叶在树干内流动的声音，那是生命源源不断的活力，就像你的血液在体内流动一样。你开始尝试与这棵巨大生物同步呼吸，让气息与生命的节奏相互映照。在静谧的森林中，你和古树建立了深深的联系。你感受到自己的心跳和这片森林的生命力是如此的协调，仿佛你已经成为这片森林的一部分。你的存在就是最自然的事情。你看着古树，它那深深的皱褶，像流淌的诗行，诉说着岁月的故事。每一条线条，每一道裂痕，都见证了它走过的岁月和经历的风雨。你仿佛能感受到那棵古树带来的独有的智慧和理解。生命不论长短，都有其生命的价值和意义。在这片宁静中，你逐渐感受到你自己就像这棵古老的树一样，虽然有时候会感到孤独，会有困难和挫折，但你依然可以坚韧生存，像古树一样生生不息。你的呼吸变得更加平缓，你开始领悟到，无论生活在何处，我们都要学会欣赏我们的存在，尊重我们的生命。这才是这片大自然给我们最宝贵的礼物。这次冥想的旅程即将结束，你张开眼睛，恋恋不舍地看了古树最后一眼。你向他深深鞠躬，表达了你的谢意，然后静静地离开了这片神秘的森林。这就是今天冥想的结束。希望你能带着内心的宁静和欢乐，继续生活中的每一天。期待我们下次冥想的旅程。